我将依约宣判，在此选定承接骑士全能的继任者。高洁的树，你是否愿意来到我身边，于神之居所接受疑点？第33届石树战争的胜者，这扇门为你而开，我将在此等候，期盼你回应召选。让一让！骑士受封，这是整个瑞木，不，整个洛星最大的庆典。走到瑞木高塔那儿去，新的骑士就要在那里受封。神明大人已经选定了新任骑士，接任影骑全能交替的第33届石树战争胜者。我记得，我见过，就是那一位身披铠甲的骑士。神明的目光正是停留在他的身上，他的名字是赫利亚。这是怎么一回事？好像突然之间，整个瑞木的气氛彻底变了，就好像大家已经忘记了刚才发生的事。不过赫利亚战胜了利托斯特，成为石树战争的胜者，他确实应该具备了成为神之影骑的资格。可是现在的情况……没错，就是那一位。我记得他的锐利的目光，他就是我们的新任骑士，我们要去为他献上祝福。就连火星的神明都……就算高塔里那个雷耶拉只是这段历史中模拟出来的存在，他的力量也一样危险。这么突然改变主意，很难想象他到底想做什么。赫利亚已经假意接受邀请，去高塔中探查那边的情况了。如果发现什么，会和我们联系。我们也不要放松警惕，调查一下瑞木现状吧。你们愣在这里做什么？走，去瑞木高塔观礼去啊！要是没兴趣，逛逛这盛会也行。这个地方再没有比这更大的喜事了。陈学姐，连你也……你难道已经不记得你姐姐和利托斯特的事情了吗？我怎么了？别说胡话了，怎么表情这么奇怪？现在难道当务之急不是为你们的朋友赫利亚高兴吗？至于利托斯特，那是谁？什么？看来我是彻底没机会了。都说我性子混不吝，这不原本想参赛拿个好名头，回去小小的炫耀一番来着，现在看起来是告吹啦。怎么了？刚才我就想问，全城人就剩你们俩还心事重重了，这种大好的日子里，难道不是把所有烦恼都抛之脑后才对吗？我可是把什么劫富济贫、伸张正义的电视剧梦想，还有擂台打输了的不甘心都暂时存了起来，你们也不要不给这节日面子嘛。陈学姐，没有的事，实在是我们记忆中发生的事情，好像和全城都发生了偏差。陈雪，你还记得你是怎么到的瑞木，又是和谁打的擂台赛吗？怎么还在提这个？我不就是被那边那位少爷从廊丘打下擂台？我知道了，你们是不是看见他了，就故意提起我的伤心事，好打趣我呢？真奇怪，似乎丢了重要的玉佩，但是记不起玉佩的样子。是的，而且白某生来罹患咳疾，一时不知何时这病便痊愈。早前那些记忆如梦似幻，还请让白某经墓志明图书馆查阅是否有些先例。我读过图书馆里所有的书，没有见过这样的记载。如果记忆也是一本书的话，会不会关于玉佩的记忆也被杜鱼吃掉了？我记得我们在廊丘的时候，白吉先生说过他自幼体弱多病，是借助树的力量暂时恢复健康的。这可能会是一个疑点。他说的玉佩，难道是之前的参赛凭证玉牌？他是不是提到了记忆？要不咱们去问问，你们俩刚才不也……哎，等等我呀！
等一下，寻梦者，先确认一下我们手上的那一枚玉牌。两位，请等一下，请问二位手上的玉佩是从何处得来？这是刚才结束的实数战争比赛的参赛凭证，赢得预选赛的参赛选手应该都有一枚，当时大家都称呼它为玉牌。二位不要和我打趣了，这分明是我的家传玉佩。虽然一度忘记了玉佩的样貌，但偶然瞥见之时，便已厘清头绪。看来白吉的记忆也已经发生了变化，目前还不知道这样的变化覆盖面有多广，又究竟影响了些什么。在下无意指控二位偷窃，还请二位不吝告知真相。什么？可是这枚玉牌明明是在瑞木擂台上由利托斯特违规发放给比安卡的，当时那么多人。瑞木擂台，若是说我将玉佩在决赛之时不慎遗失，倒也合理。只是若说发放，不知道这位利托斯特究竟是什么人。我曾经在图书馆见过你和利托斯特交谈，瑟拉佩姆，你也不记得他了吗？我不记得听过这样的名字。姐姐让我感到很亲切，我感觉到正直与诚实的心灵。你们没有说谎，可是图书馆中没有类似的记载，姐姐口中的名字一定是不存在的。记忆会说谎，可是文字不会。好了，如今纠缠于来由，非我所愿。只是这玉佩与我意义非凡，还请二位归还，在下愿意以礼答谢。抱歉打断你们，只是如果是家传玉佩那么重要的东西，应该很罕见吧？可是那边的金发姑娘手里也拿着一块呢。什么？你怎么能不认账呢？要不是你说你们少东家承诺了那么大一笔报酬，咱至于要花这种功夫啊？你知道咱这一趟有多危险吗？嘿，你这个琥珀街著名小无赖，仗着咱俩交情好，今天赖到我头上了，这和我们少东家有什么关系？你不要瞎说。那是松雀。我们之前在瑞木高塔中遇到了来偷星之环的松雀。就是你说的，你今天可不能逃啊！必须把报酬给咱，不然咱跟你没完也不行啊！我从哪里给你扣这么多钱？不行，你就算真闹到少东家面前，要不你就去少东家面前问问。什么？咱才不去呢！啊，不是，咱的意思是，咱可不愿意招惹那些大人物。既然是你找的咱，当然得你负责到底。这不就是少东家吗？松雀，你躲什么？你不是要讨赏吗？那个玉佩对少东家很重要，你好好说说，指不定少东家就同意了呢。嚯，总觉得气氛突然之间变了好几次呢。好了，大家有什么话都好好说嘛。他手里的这枚玉佩是假的，真的就在这二位手里。松雀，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嘛，咱这也是没办法。咱大老远从琥珀街背井离乡来这瑞木，还混进那么危险的地方，咱也很辛苦啊！咱是把真的玉佩给了咱的恩人，可咱没有功劳也有苦劳。你还敢说？仔细一看，这两位不就是咱的大恩人吗？要不咱和两位对半分怎么样？4-6也行啊。不用问，松雀肯定也不记得星之环的事。或许这场作用在瑞木的大失忆，最后都以互相牵扯并刚好自洽的方式达成了大团圆结局。
只是这样的大团圆，在我们看来，实在显得有些诡异。选手们的玉牌似乎都自然消失了，只有我们的内美因违规而产生的意外，也用某人的玉佩来进行了修正说明。仿佛之前的一切都没有发生过，好像洛星原本就该这样，就像是梦想中的完美城市。都到这边看一看啊，不会有比今天更低的折扣啦。真的吗？让咱看看。啊，你可骗不了咱，这个价格完全不是最低，你是不是拉高了价格再喊打折呀？还有这种方式，这也太不地道了。喂，是我。什么？真是太好了，我们怎么回事，比安卡？你的样子很奇怪，是发生了好事还是坏事？是好事。阿杰塔在追踪赫利亚的信号时，发现了科拉利的踪迹。科拉利或许还活着。我很高兴，但我觉得不真实，好像我们也成了这个荒诞的大团圆结局中的一员。这一切都是真的吗？我明白，寻梦者，我明白。来追我呀！哎呀，小心点儿！巴基叔叔，你还有什么要找的书吗？没有了，玉佩已经找到。至于疾病康复，兴许是神明因喜悦而降下的赐福呢。我感觉到每个人都很高兴，喜悦、安慰、幸福，大家因为这样的心情相互理解，似乎是一个很大很大的心愿终于达成。就连我也是，我因为大家的幸福而感觉到非常幸福。利托斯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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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敢？我们忘记了痛苦、信念与等待，忘记了进入塔中的愿许，取而代之的只有空洞的满足与欢喜。克拉丽，退后！神明大人，利托斯特，多伟大的骑士啊！是我小看了你，小看了你的愚蠢，纵容了你的背叛，想不到你竟然胆敢愚弄神明，这是何等的闹剧，何等的失态啊！我从一开始就知道你想去死，死就那么好吗？就像希纳迪亚和纳赫拉，可你尤为不可原谅。你大可以去做你想做的事，譬如筹备那一厢情愿的实数战争，又譬如遛一遛你那条聒噪的狗。但你不该逾矩僭越，妄图以你那轻慢的立场染指神明的记忆，冒读神明的选择。你居然以自身的消失作为引线，切断了我与过去的连结，隐藏起希纳迪亚的存在。希纳迪亚，那个找到我的希纳迪亚，希纳迪亚，那个离开我的希纳迪亚。你以为拿自己的死就可以抹消我对希纳迪亚的记忆？
你以为凭借你那轻飘飘的性命就可以让天地反转？哼，何等傲慢，何等狂悖！这个世界早在希纳迪亚离开的那一瞬间，就无药可救了。洛星的生命，永远都只有希纳迪亚。所有人最终都会欺骗我，背叛我，抛弃我。够了，够了，够了！是我害死了他，我的存在才是洛星最大的错误。应该消失的，明明是我。我是只能活在黑暗中的梦魇，永远也无法换回光芒。我是日食，我是夺走另一颗星星光芒的罪恶的影子。这是洛星为不自量力的神明赐下的天罚。怎么回事？别看，尽管来吧。瑞木爆发的影子，是雷耶拉的力量在失控。高塔中一定出事了，再联系赫利亚。我再试一次。阴怪为什么源源不断？不过，他们似乎……寻梦者，离我远一点！他们都是冲我来的。什么？你先联系其他人，这里交给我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你好啊，历史进程的改变者。我已经观测到我精妙的系统中发生了了不起的异变，不仅是期数不复存在，连最重要的大隐灾都产生了新的变化。啊，当然，我没有责备你们的意思。你们的行为与后果，恰恰说明我的产品会带来的可能性多么美妙绝伦。阿杰塔，我没有时间跟你说这些。现在无数的隐怪在向比安卡发起攻击，我该怎么做？是吗？看来我的猜测果然没错。系统中的最强之人将以一己之力承受隐灾的侵袭，隐怪将向他倾巢而动，为影子们吞噬整颗洛星铺垫道路。而这只是这场灾难的开端，就算他拼尽全力拖延时间，影子将瑞木、安和依次吞没的进程也不会停止。这是足以毁灭一整颗行星的大隐灾，即使是第3行星的最强女武神，又能支撑多久呢？这倒是难得的实验数据。他还有退出系统这个选项，等我们平安接触克拉丽，我们甚至可以重新开局，想办法降低这一战的难度。我不想再看到任何人出事了。哦，当然可以。不过克拉丽的信号从重新出现开始就一直忽明忽暗，闪烁不定。我也不确定高塔中到底发生了什么。按照现状，那位神明再也无法控制住自己暴走的力量，瑞木注定如历史上一样在隐灾中陷落。只是没了御影七术，洛星命运又会何去何从？这真是令人期待。比安卡，我来帮你。先别过来，寻梦者。没事的，我能够牵制住他们。可你在面对的是隐灾的全部造物，一场曾经彻底改变了洛星的灾难。哼，那样最好。隐灾的侵袭由我一人承受，或许大家就能安全一点。所以这场灾难，就交给我来背负吧。这太危险了。阿杰塔说，源源不断的隐怪只是开始，
影子很快会吞没整个瑞木，甚至洛星。比安卡，你应该立刻退出系统，剩下的事情我……你希望我一个人退出，可你自己却还要留在危险中吗？徐梦哲，我与影子存在特殊关联，这意味着我能够为解决眼前的危险尽自己的力量。我不想再看到任何人受伤了。我和你有同样的想法，徐梦哲，所以接下来就由你带着大家暂且向廊丘撤离，我会留在这里牵制洛星的隐灾，尽我所能为你们争取时间。比安卡，时间不多了，徐梦哲，你知道这是目前最有效的方案。我明白了，多小心，比安卡。你也是，徐梦哲。大家，请跟我来吧，我们一起到廊丘去。这的确是一场浩劫，但我相信我们会渡过难关。是影子怪物，我来解决。先让后解决这些隐怪。虽然情况不如瑞木危机，但廊丘恐怕也支撑不了多久。数量越来越多了吗？雷耶拉失控的力量还在增强。你杀敌的方法？其实我这是还不够快。你要跟我一起吗，沙弗莱？随便。谢谢。什么？哦，别在意，我只想解决这些家伙。毕竟你总是要去做点什么。隐怪还在不断增加。真难缠。别害怕，我们来了。又见面了，诸位，可有受伤？没事，白姬先生，刚才瑟拉佩姆手中的法器是诀吗？是白吉叔叔的友人留下的器用，用它可以消灭一些隐怪。姐姐要看看吗？可有不妥？没事的，白姬先生，我只是对这件器用有些好奇。用不着这古怪的东西，这些惹人厌的隐怪，无论多少我都能解决。即使许久未见，沙弗莱小姐的性格始终如一。我当然相信你对付隐怪的能力，只是情况特殊，借用外物的力量更便于剿灭隐恶。叙旧什么的就免了吧。你们能从瑞木逃到隐怪频出的廊丘，就说明瑞木的情况比我想象中还要糟糕。利托斯特叔叔死了，大家短暂丢失了记忆，神明非常伤心，所以影子的力量在不断爆发，瑞木在倒塌。各中缘由复杂，亦有我的账在其中。无论付出何等代价，我都会将其背负。你们一个两个说的话我都听不懂，还是不要说了。告诉我，接下来你们准备怎么打？如果没想好，我现在就自己去打。别打残他！那是松雀。还算能用，真是个有趣的小玩意儿。谢谢瑟小姐。你认识我？我倒是不记得自己见过一个喜欢将麻袋套在自己身上的人，否则我一定会将这碍眼的破布当场脱掉。当场脱掉？哎，这不是瑟利姆小姐的威名无人不晓吗？
就算这郎丘乱成了一锅粥，您处变不惊的气度，远远望去，叫咱一眼就知道，肯定是您没错。斯利姆小姐，这郎丘现在可危险了，您来这里做什么？要不咱送您回庄园？哼，我来赏景。你看那边不是很热闹吗？比如，你也来这里开宴吗，白吉少爷？瑟利姆小姐，睽违多时。松雀大师，我们又见面了，真巧。啊哈哈，不巧不巧，都是因为白吉少爷的威名无人不晓嘛。就算这郎丘乱成了一锅粥，您处变不惊的气度，远远望去，叫咱一眼就知道，肯定是您没错。咱随便夸夸，随便夸夸。这天下大乱的模样，多一条门路，多一份保障嘛。肆虐的隐怪，倾覆的世界，真是一场毫无美感的末日宴席。我的耐心有限，所以该决定赴宴的方式了，对吧？神明落下的绝罚与在下的弄险之举息息相关，我自愿承受罪疚，弥补所有。诸位不必以身涉险。哼，白吉呀白吉，你还真是如过去一样刚愎自用。你是小觑了一个努特里斯科身上的勇气，还是过于高估了自己身上本就不多的能力？这是努特里斯科家族世代生活的地方，我的护从遍布郎丘，所以我又凭什么对那些缝隙中冒出的阔鱼拱手相让？听不懂你们在说什么，我现在可以去跟这群隐怪报了吗？这是大家生活的家园，所以我也要和大家一起保护这里。算上我一个。你们别看咱呀，咱真是路过呀。与诸位携手是在下之幸，如今瑞木近乎沦陷，白家自会开门接收避难之人。凭白家的几间陋室，又能容纳几人？我已经将几处庄园开放，欢迎他们前来赴宴。即使身处末世，也没必要当作逃难，不是吗？瑟琳姆小姐真不愧是贵族的气度，咱最熟悉去您庄园的路啦。那咱现在就过去，各位，咱们回头有缘再见。你想去哪儿啊，小瘸子？哼，熟悉。我倒是想要听听你的熟悉。既然松雀大师知晓道路，又素来于街巷行走，那么带大家动身前往安全地带的任务，恐怕就要劳烦松雀大师了。咱带着一堆人穿过层层隐怪的包围？当然，即使危机四伏，险象环生，你也要为自己所带领的每一个人负责，甚至为此付出一切，明白吗？咱从来没什么大义凛然、慷慨奉献的东西啊。可是，得，咱去，咱带着他们去还不行吗？你不害怕吗，松雀姐姐？咱当然怕呀，咱怕的恨不得双腿打颤，一屁股坐在地上装死。但这里是咱从小长大的地方呀。那些人里也有像咱一样想活命的人，好心帮助过咱的人。如果这时候真抛下大家自个儿溜了，说不定郎丘的烟火气就再也没有了。咱哪还有脸见家乡父老啊？说到底，咱也想当一回影灾中的大英雄，就算真不小心死了，也能著书立传，青史留名。嘿嘿，你果然还是老样子呢，松雀。你这小雀子说的倒是大义凛然，慷慨至极。我可以跟着你一起去，别在意，我只会盯着你，怕你中途溜走。这是咱从那位享誉安和的学者那里
借了些对抗影怪的好东西，要不大家分一分，给咱留2、3个就成。既然有弃用傍身，那就有劳瑟利姆小姐和松雀大师了。接下来，在下会与瑟拉佩姆小姐接应从瑞木撤到廊丘的人群，沙弗莱小姐和……抱歉，白姬先生，叫我寻梦者就好。我和沙弗莱会留在廊丘对抗涌现的影怪，为大家撤到安全的地方争取时间。行了，话都说完了吗？走吧，我一个人也可以解决，没必要浪费太多时间。形势迫在眉睫，在下有心与诸位共挽天蓝，百姓的安危便系在你我身上了。虽然他们已不再是供育影灾的七术，也失去了御影的全能，但无论时空如何改变，自己渺小或是强大，他们都会一次又一次为了脚下的土地、身旁的同胞挺身而出，因为这就是他们所爱着的世界，愿意为之付出一切的家园。这就是我熟悉而陌生的朋友们。和沙弗莱出发之前，向白姬打听一下瑞木的情况吧。哦，是特别的姐姐。寻梦者，有什么事但说无妨，只要力所能及，我定会相助。谢谢。我的朋友比安卡还在瑞木牵制引怪，既然白姬先生会去接应从瑞木来的人群，我想请你多留意他的消息。这个通讯器可以随时联系我。我记得那位武艺过人的少女，你所托之事，我记下了。等我和沙弗莱安顿好大家，再去瑞木找他。寻梦者，我愿同你一起返回瑞木寻找。是我一时荒唐之举，牵扯出诸般恶果，无心之间铸成大错。他似乎对蕾耶拉骤然失控的原因很在意。果然，雇佣松雀去高塔盗取星之环的人就是白姬。白姬先生，历史的轨迹从不因为一个人的举动而发生改变，所以灾难的后果也不应该由一个人来承担。我想，即使拥有重来一次的机会，我们还是会做出同样的决定，就像我们总是会为廊丘站在一起。所以，不必后悔过去的事，我们只需着眼于现在和未来。的确如此，我明白了。你还磨蹭什么呢，小雀子？明明刚才那副模样想逞英雄，怎么转眼之间你就害怕了吗？咱怎么会怕呢？咱在廊丘可是人人敬仰的松雀大师，谁听了不敬上3分？大家敬仰咱和大家一起敬仰瑟利姆小姐。对了，小雀子，刚才救你的那把匕首被影子弄脏了，你记得赔给我。啊？咱给您擦擦不是还能用吗？咱就是赔上这条命，把咱卖了，也赔不起您那把全是宝石的匕首啊。是吗？那不如你多卖几碗寿面试试，毕竟你可是掌管长寿面的神明，不是吗？瑟利姆小姐，什么神明啊？咱听不懂，咱只知道，咱现在任您差遣。那你就是我的护从了。好啊，小雀子，现在就带上他们去我的庄园，无论是人还是影怪，谁都不能动我的下仆。听懂了吗？哎，得令。可以走了吗？你要是再不来，我就自己出发了。我们出发吧。星之环在发光，难道它在和蕾耶拉失控的力量共鸣吗？我曾经净化了星之环上的影子，而它是属于蕾耶拉的物品，也是希纳迪亚与我的连接。希纳迪亚，你曾经赠予我们的星之环，一次又一次帮助我们拨开迷雾，
化险为夷，这就是你对我的指引，对吗？那么我是否能通过星之环的力量净化影子，去拯救失控的蕾叶拉，终结影灾的悲剧？你在发什么呆？想到什么了吗？我知道自己应该去做些什么了。你说的对，沙弗莱，通过自己的双手，当然可以对这个世界产生具体而切实的改变。就像我们一直所做的那样。蕾叶拉，这一次，我想要改写我们的命运。消失吧，一切都消失吧！小蕾叶拉飞到天上去了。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为什么蕾叶拉突然性情大变？因为小蕾叶拉知道利托斯特精心策划了一场声势浩大的死亡，只是为了让他忘记希纳迪亚，他非常生气。利托斯特还真是火星传奇点子王，总是能将事情加速推进。当然是往坏的那一方面，纳赫拉所说的神明灭世、影子吞噬整颗洛星的灾难已经开始了。你是说历史上那场由七术携手分割廊丘欧夏，用七丁定影解决的影灾，在现在降临？历史被改变了吗？所以历史上的御影七术也不存在，他们不可能像过去那样解决影灾。从进入高塔起，我就联系不上前辈他们。如果影灾彻底失控，不仅过去在系统中推进的成果会前功尽弃，连我们自己也有可能会全部留在系统中，无法退出。至少高塔暂时安全，小蕾叶拉不愿意伤害希纳迪亚沉眠的地方，我们可以先留在这里。怎么了？布朗特，你们……没事的，我们的意识宿于高塔，也必将随高塔的崩解而去。永恒的等待将在此刻溘然消逝，我们的魂灵终在命途的末路重获自由。你应该为我们高兴。即使他不曾知晓我们渴求洛星繁荣的夙愿，但我们的意志在漫长的等待里从未更改。神明灭世的灾难即将降临，但愿我的故乡在绝望之中浴火重生。消散的魂灵已经无法拯救这颗星星的命运，但如果是那位无法对求救之人置之不理的你，一定能够做到吧？我们都是这样相信着。当然，没有七术，现在只能靠我们自己阻止这场灭世的影灾。可是，蕾叶拉在天上，我们要怎么过去？这里不是有个长翅膀的家伙可以飞上去吗？娜娜的确可以接近小蕾叶拉，但是克拉丽，你的意识是附在我身上的，这样会把你也带过去。你的意识在娜娜身上，怎么回事？这不重要，或者说这不是正好吗？遮蔽天空的黑日注定要由大魔王克拉丽一口吞噬，拯救世界的任务当然要优先交给我们之中最聪明的天才。猜是谁？不好意思，只能是我。太危险了，克拉丽！克拉丽，你的力量根本比不上蕾叶拉，你的能力不值一提，你会被影子吃掉，你会死。哇，你们龙讲话还真是伤人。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会有的，即使我的力量暂时不能与他抗衡，至少能给大家想出其他办法争取时间。天命的女武神怎么能抛下世界躲到一旁呢？可是你说的好像都是我会说的话。因为天才与笨蛋，大魔王与圣骑士不仅互补，也在一起成长，不是吗？赫利亚，我们在系统中一次次解决影灾，并肩作战，有时也会因此付出高昂的代价，差点就丢了性命。老实说，我这个人又懒又怕麻烦，从来都没有想过要跟拯救世界挂上钩。
可我偏偏遇到了一群最喜欢拯救世界、保护他人，并甘愿献出自己一切的傻瓜。所以，也得有人来保护你们呀。这就是大魔王的世界里最重要的事情。笨蛋赫利亚，我只是和你一样找到了自己的道路，而且乐此不疲，真的。克拉丽，我说，笨蛋优等生，你这家伙一定会想到办法来找我，对吧？当然。好，娜娜，我们出发吧。这个世界还需要大魔王去拯救呢。克拉丽，我们能做到吗？我努力。克拉丽的回答听起来就很笨蛋。想要拯救世界的时候，天才和笨蛋可没什么不同。